完了，我来了，看主要了。所有课程是结束了。哎，不要激动，不要冲动哈。看那个，对，看这个地方。好，小猫先上来，看这个。看好了就往上走，太阳伞旁有3个月半的熊猫宝宝，抓紧时间过去，不要围在这里。在里面踩不到嘞，看到没有？上去了，也宝宝下来。看好了，都到其他地方去，不要围在这里。对，保持安静，能看到就看啊。睡觉了。我也睡觉了。